无论你变得多老、多丑、多胖，我都愿意。这么委屈，不用。你干嘛、啊、我在乎你啊。这才要在乎你了，在乎我当床。服务生小姐，你好，先生需要什么吗？我点东西还没来啊。你有点什么呢？我有点喜欢你。上下喜欢你，请慢用。未来的日子，无论你变得多老、多丑、多胖、生病、失智，我都愿意。这么委屈，不用。当然救我妈啊，然后跟你一起死去。所以你现在让我死哦。说谁任性啊？亲爱的，别任性，你的眼睛。嗯。如果你中乐透的话，你会不会分我啊？不会啊，我不会分你任何一毛钱。啊？因为我早就是你的。所以你还是不分我了？你又不值钱。